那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个文字，您看一下哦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字的大小是多大？常用里面啊，或者是我们这边有一个新的功能，就是这个这边它会出现那个快显工具列，快显工具列，不晓得你有没有印象？以前用滑鼠右键，现在只要针对你选到字，它就会出现这个快显工具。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。有没有看到40字型大小？所以我们至少这里面字呢，我们至少这里面字是不是也应该稍微编排一下？像例如说我的这个直播教室课程的名称，这一看就知道我字一定要变大变大变大。可是我真的希望你们稍微知道一下什么叫做字的大小的适应性，你能不能改到例如说比它还要大？不行嘛，所以你建议不要用这个字型大小，而是应该用放大字型跟缩小字型来去调整。举例来说，在这个地方你就会发现，诶，这个字要比它小一点。然后接下来可能我们稍微调整一下这个字，例如说变成粗体好，或者是加底线，就是有一个区别就好了。那在这个地方我还是要特别强调讲一下，我觉得这中文字型真的很重要诶，所以我可能到时候还是要请你们学会不要使用微软的字型，我们去安装那个免费的字型来使用，因为这里面字型通通都不好看，都建议不要用，可以吗？好，因为我觉得什么星系名体、雕楷体，我觉得都不好看。那我们是不是改用那个免费的字型？所以我到时候要教你这件事情。好，我们先暂时选用这个 Word 微软正楷体。我觉得星系名体跟标楷体各位都看过了啦，我们不要再用了，先用一个比较2007以后新推出来微软自己去写的一个字体，叫做中文字体，叫做正楷体。好，有没有感觉这样子的字，我觉得这个字给我的感觉比较舒服一点，比较舒服一点，所以等一下晚一点我再教你字型。好，那请你稍微注意一件事情哦，现在这个字当我选到之后，这边是不是有两个，一个是绘图工具，一个是文字方块工具。你看光是当我点这个绘图工具，它可能就是要去请我去，就是说我可以去编辑这些，我觉得多多少少我们可能 Word 应该都会。那这里面文字方块，它就是以这文字方块为主来去做一些格式的修改，例如说有可以把它转成直书变横书，或者是我把它变成两栏的文字来去呈现。所以我只是希望说你们大致上哦了解到，像这边一二三哦，例如说假设我把它变成两栏好了，变成两栏，它啊、哦、对不起，它就是把这样子一个文字内容上。变成左边一栏，右边一栏，变成两栏。那如果说我今天我要恢复变成那个没有排两栏，那就变成单栏，就又回来了。好，例如说在这个地方，我先排成两栏。那这边标题字定义好了，然后把这里面的文字稍微编排，不要，为什么不要让别人从左边看到右边？因为我们海报通常是很大的嘛，所以不要让别人由左到右这样子来去看，所以我们几乎都会设成是两栏的方式，或者是最多到三栏。好，这个我们稍微知道这件事，所以我觉得把文字哦，如果说我现在不求美，但是我求什么？我求能够清楚的让别人看到，所以这个时候建议至少做两件事。把标题字定义出来，还有就是把这里面的字型微软正黑体，还有就是分成两栏的方式来去呈现。那
这个段落的标示呢稍微注意一下，调整到这个右边界这个地方。还有我觉得还有一个很基本的设定啦，就是我喜欢左右对齐，左右对齐的方式，而不是这个就是有的比较长，有的比较短，它是靠左对齐，所以在常用底下建议各位是选择左右对齐，这样会比较好看一点那个边界。好，那就请你们现在动手来练习做一下，做到这边。我做了几件跟文字格式修改有关系的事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哦，针对这整个文字方块的部分，这个文字方块当我现在点下去的时候呢，我们这里面是不是有很多很多的一个关于段落的编排，字形、段落、连结、文字艺术师、印刷样式等等。那我们先看这个好了，因为现在你去看这个字哦，现在我们去看这个字，有没有觉得有的地方黄色、白色有看到哦？感觉啊，感觉是什么？感觉就是没错，我现在字应该设为黑色是对的。可是这样看起来，这边可能会看得比较清楚，这边应该说是最清楚的，这边比较不清楚。所以通常我会用这样子一个观念让各位去理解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这样子的一个文字方块的底色，如果我们给它加一个浅浅的一个一致性的颜色会比较好看，就是方便阅读的目的。好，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现在点一下这一块，然后在格式里面是不是有图片图案填满，这个图案呢我们去挑，你觉得要挑暗色系还是亮色系？我们的背景是不是已经做了一个很浅的颜色，白色、黄色，这都是浅色、亮色，所以我们原则上设成暗色。那如果设成暗色的话，如果设成暗色变成一个区块的颜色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看不到那个漂亮的背景了，所以我们会把这个暗色呢变淡，变淡就变成又是另外一种亮色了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是不是把它设不透明度？好，所以不透明度怎么设呢？在这个地方我已经设好了一种颜色，例如说暗的颜色，接下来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叫做其他填满色彩，这边有一个透明，假设我们设成透明75，是不是刚刚那个颜色已经选好了，这边设成75按确定。你有没有发现就是说下面那个底色就是变成说我区块的填色，区块填色的定义是锁住我们这个范围。假设我只是现在要让你去了解这边是不是一个区块填色，可以理解我现在说的这个意思哦。区块填色它就是看文字就会在这里面去看完，这边就会把它当作是一个图片，这边也会当作是一个图片快速的去看完。所以我觉得说当我今天我要让别人去看我这张海报的时候，是有一个区块的填色可以锁住我们的一个目光焦点，可以理解我现在说的这个意思哦。所以我才会觉得说把这个区块颜色填一个浅浅的透明的颜色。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，我做这件事情跟不做这件事情哦，它的差别会让我的这个字变更清楚一点，或者是看起来会更好看一点。怎么讲呢？因为刚刚那个白色暗色有发现吗？有时候其实我们对比太强会觉得不舒服，所以你觉得这样子看起来会不会感觉又会比较不太一样点？主要是这个文字啊会比较清楚的去看到。再给你比较一下还原对不起，因为就这个
格式，我刚填了这个颜色嘛，设了，对不起，选错了，这个，我把不透明度调整变成，例如说 75%、76%， 好，确定，这样子的话，视觉上看它的感觉，我觉得是比较清楚的。然后我们不求漂亮，可是我们求这个海报要达到那个宣传的目的，所以你看我这边段落，我是不是也稍微手动做了一下调整？例如说几点几分是可以看到什么样的内容，几点几分看到什么样的一个主题，我这边是不是做了一个段落的调整？我就补 enter 进去而已。记住哦，我们今天做出来的文件，我们因为不是美工出身，也许我们对于色彩的配置不是这么好，没有关系，但是至少我们按照逻辑的思考点来去思考这件事情，你觉不觉得这样子的呈现又比刚刚好了一些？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做背景的调整，文字方块背景的调整。针对这个文字方块哦，我们这里面是不是有绘图的工具？绘图的工具，有时候我们在排字的时候啊，排字的时候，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看过，有些人排字，他就希望说排出来的形状不是长方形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去变更图案？例如说，假设我只想要排出来心形，心形，那你就点心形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就是，我先暂时把这个字哦拉到旁边，然后这里面的字我稍微都先变小一点。可以懂我现在所在做的意思哦，就是它就会把每一个字呢，就是排进去了，排成那个心形。好。所以这个只有当我们在做那个海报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做一些小卡片设计的时候，我们会做这件事，就是改变。而且呢，当我们今天做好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假设当我们今天做完这件事，做完这个格式底下的变更图形，我会希望取样包含它的大小来去做填满。例如说，我们里面要排100个爱这个字，在一个心形里面排100个字这个爱，然后我们把它直接抓图变成图形再去做放大，就随便你去可以调整大小了。这都是设计，就是希望能够编排在我们的教材里面跟你去做分享。所以这个变更图形应该没有问题哦。好，所以看你要不要去做个心形的字。那我现在我就直接做一下，不过这个范例不需要了，好，先不管了，我们来继续来去观看一下这里面格式。那还有就是我们这个格式啊，假设我们希望这个框是圆角矩形，那个圆角矩形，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去设那个格式图样格式，然后图样里面我们要不要填满刚刚。诶，对不起，我刚多还原了啊。好，就是我刚刚这边如果我选它是不是说它的外框是黄色，然后没有填任何的内容。好，所以这边有很多种，假设我们今天选择这一种，有看到就是我们可以发现，就是说那个底色会跟这边慢慢变成一层的方式呈现。好，在刚刚这一种也是我觉得说还蛮不错的一个设计，好，就提供给你们参考一下。就是当我们将文字跟底图，我希望隐隐约可以看到底色，这时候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。这种方式是怎么设的，你们知道吗？简单说就是我们填满嘛，填满，我们是不是用渐层来去填？填完之后呢，再去把它颜色设成那个半透明的设计，或者是这边有渐层，渐层就下面有颜色，上面没有颜色这一种。